前2天有个粉丝给我发了视频，还问我小土狗现在也能当警犬吗？我带着满脸的问号点开了视频，在江苏南京地铁站有2只迷你的警犬正在工作，然后我就放大这么一看，好家伙，这哪是小土狗啊，这不捷克罗素梗吗？虽然这狗在国内比较小众，但在国外可是火得一塌糊涂，甚至还上过电视。早在1994年，这只狗就出演过一部喜剧电影，而且斩获了3.4亿美元的票房。同时，金凯瑞也凭借着这部电影稳坐好莱坞喜剧一哥的位置。不知道有没有朋友知道是哪部电影啊？其实你别看它个头小，能被选上当警犬，那多少都得有2把刷子。早在19世纪的英格兰，当时特别盛行狩猎狐狸，但是当时的猎犬体型普遍偏大，这狐狸一旦钻进洞穴就拿它没办法了。一位叫约翰罗素的猎狐狂魔，为了能抓到更多的狐狸，经过他的精心培育，就培养出了一种狗，并以他的名字命名为捷克罗素梗。娇小的身材，并不出众的长相，还有一副和柯基差不多长的小短腿儿。但是你以为这家伙底盘低，他肯定跑不快呀？那你就错了，那跑车底盘才低呀，它的速度甚至可以跟狗界法拉利零提搏一搏，能跟着马车跑而不掉队。你以为这家伙腿这么短，肯定跳不高啊？那你又错了，他这双小短腿可以原地跳1.5米以上，那约等于0.6个张国伟。你以为这家伙体型这么小，肯定体力不好啊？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体型小可以轻松钻进洞穴赶出狐狸，更方便工作。为了抓捕猎物，他能在野外独自埋伏数天，而且嗅觉灵敏，智商高，学习能力超强。你说以上这些优点当工作犬是不是太完美了？所以人家就在地铁站出现啦。体型小，对人友好，在人多的地方也不会吓到人，嗅觉灵敏，易训练，能缉毒能防暴，保证人民安全，良好的耐力又能让他工作的更久。但你可别因为他可爱就去招惹他，万一在他上班的时候往你身边或者你的行李边一趴，